Hello， 大家好，我是阿贵。我们今天来挑战最后一天的圣光驱邪的晋级。那这边主要是用光属性。那最近的光属性的话有点难选择，看来只能靠那个神帝了，史特莱克，对不对？因为他神帝最多打十下，大概是十倍的意思大概伤害十倍。所以我们这边靠他打十倍看看。那这边有点麻烦的是要靠基隆的 50% 要先跳，然后史特莱克又要跳十下，希望他能跳十下，十下当然伤害就最高啊。好，我们再来试试看。我已经大概试了两三次，不是基隆没有跳，就是史特莱克只打个三下，一时打个三下，那伤害完全不够啊。那我们这边赶快补个龙克下去。好，那这边这边双重几率有点困难哦。基隆得先跳，然后史特莱克再多打几下才行啊。好，这些光属性的话不好打就算是露娜跟路西法的组合好像也不够力哦，伤害好像不够力。好，我们这边基隆会不会跳呢？有跳，然后史特莱克 ,3,4,5,6,6,6, 好像只有6下。好像打了6下。平均打6下而已，好像还好3到10下，然后平均大概是6、7下，只打6下，这样伤害不晓得有多少。好，来看一下最后的伤害，好像有破打到我基隆技能都升了，好像有破5亿哦，伤害至少有破5亿。好啊，奖励先拿到手再说。好，来看一下排行榜。我现在排在第12名，然后伤害是9亿多。9亿多。那打一下大概1亿多，对不对？1亿5、1亿6左右。好，那前面的组合换水瓶。好，这个用黄衣这个用艾德直接打。对，艾德还是能打个三四十亿，然后被减伤大概还是有10亿左右啦。还是可以拼看看。那我觉得好像用艾德好像比较好因为史特莱克的几率这个有点难，不过那伤害真的是会比较高啦，如果几率够的话。前面队友好像差不多都是靠史特莱克来打，然后水瓶那个升华后有 2.2 倍倍率再高一点点，好像差不多是这样。那前面的话第一名有打到17亿那应该是有天降之类的，伤害蛮够的，17亿。我目前这边最高，我这边打了9亿这次有点难打，但总算是有拿到5亿的成就啦。这次真的很靠运气希望大家也能好运打到5亿以上，然后拿到所有的奖励啦。那我们的所有的拼高升的关卡就到这边结束了，总共5关，然后好像还有2天吧，大家还没有突破5亿的可以在这2天再继续挑战哦。好啦，那期待今天晚上的奥丁复刻，又可以再来刷一刷，然后下礼拜还有毒龙的梦魇级关卡还蛮期待毒龙的解放有什么样的技能的。好，今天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见咯，大家拜拜。